做慣小角色，存在誰稀罕？角落裏獨處，暗中遠望，被流放，呆坐孤島等探訪。自某天你竟橫渡那風浪，發掘我，為我跑一趟。機率縱渺茫，你亦已在旁，幻覺麼？你已常着緊我，受盡無視的我，漸發光芒，奇蹟做了主角。明謝任何劇情絕不拋低我，也無限橋段光陰一起消磨，圍繞我。受寵的章節沒結束過，從共同話題內可飾演我。未來10年後願告示還在播，儘管不免差錯，和你總不錯過。